漫海滩婚礼带你来关心，有一名来自英国的男子和相恋多年的台湾女友在澎湖海滩举办了浪漫的婚礼。两个人意外发现澎湖的海滩原来这么美，还入选了国际组织最美丽海湾的封号。英国籍男子是大阵仗邀请父母亲和爱犬从英国飞到澎湖来见证这段跨国恋情。身一望无际的海洋，新郎赤脚踩在布满玫瑰花瓣的沙滩上，穿着白纱美丽的新娘缓缓进入会场，走向人生的另一端。男主角是来自英国的男子 Jonathan， 他和土生土长的南投人梁金燕相识于英国，两个人一见钟情，爱情长跑多年之后，去年到澎湖玩，看到了十里沙滩的美，决定在这里办一场梦幻婚礼。我觉得很 romantic。另外说，澎湖是这么漂亮的岛，然后我们跟我先生就决定说，那我们就在这边办婚礼。这对新人真的很会挑，澎湖的十里沙滩才刚刚入选国际组织最美丽的海湾。由于新娘的父母亲都已经离世，由仪仗牵着她入场。来自英国的新郎大阵仗邀请亲友和爱犬飞到澎湖分享这份喜悦。婚礼由澎湖惠民医院的神父傅立奇做见证，两个人互换戒指，定下终身。这段英国和台湾的跨国恋情，最后在澎湖浪漫完婚。